定要汲取。再看看下面这段经文，是故普广，若见有人读诵世经，乃至一念赞叹世经或恭敬者，无需百千方便劝世等人，勤心莫退也，能得未来现在千万亿不可思议功德。那么这是劝修啊，所以看到读经的人，看到对于三宝恭敬的人，一定要鼓励他了啊，要赞叹他啊，这种鼓励赞叹不但对他有很大的利益，实际上也是教诲一些无知之人，让他们看到，哎，这个人赞叹读经的，啊，鼓励读经的，能启发他的信心。所以劝一个人呢，就是劝许许多多人呐。古报的书圣呢，不可思议，啊，所以他才能够得未来现在千万亿不可思议功德，这是我们常讲的一粒而根，永为道种啊。这个不可思议功德是从这边说的。如果这一个人善根福德因缘这三者都具足啊，他这一生就成就，这是相当不容易的，但是不是没有啊。古诸卧室末法里面也照样有啊，善根劣德虽然现前不能得已，金刚种子种在阿赖耶识里面，我们现在人所谓的是种在你印象当中，你这个印象很深刻，永远不会磨灭，将来遇到原因就遇到一些条件，这个种子就起作用，就能帮助你修行正果。所以现在我们不怕人说我们迷信的，实在迷信呢，不是我们呢，迷信是他了。